你准备把弄的了？你不弄的话，黑娃越长越大，已经太出来了。还有啊，还把水还有啊。做个如意郎月一餐啊！一定尽力把你个人问题解决，好不好？你女朋友啊？同事。操你妈！我告诉你，你太对我恶心了，妈呀！你真是伤不了你了。我当时就是觉得，妈呀，我现在什么事都做不好，这一切都是我造成的，真的。总判现在已经确定了是恶性的。这他妈蛋！